的第一个合伙人，我的第一个男朋友，我作品的第一位见证者，我家的第一个新成员，妈妈的第一个男神。卡罗拉瑞放，Hello， 各位屏幕前的赛车手们，大家下午好，欢迎来到 QF 手游全国车队公开赛 S5 的比赛现场，我是解说禅师。大家好，我是梁申。感谢太仓市人民政府、高新区管委会、市文体广电和旅游局、市总工会对赛事的大力支持。大家可以通过官网、掌握飞车游戏内赛事中心等观看2022年 QF 飞车手游全国车队公开赛的直播，还可以通过哔哩哔哩斗鱼直播、虎牙直播、快手直播进行观看。本届 QF 飞车手游全国车队公开赛由天美电竞中心制作。格局打开 ，Real Fun 自来。卡罗拉瑞放助你开启躺赢模式，来蜂巢世界小程序玩游戏，参与互动，解锁超多精彩豪邸。QQ 飞车手游2022全国车队公开赛官方指定合作伙伴：腾讯 ROG 游戏手机 5S， 支持 Q 飞144赫兹超高帧率、超低触控延时，操作丝滑，掌控极限车速。更有 QQ 飞车独家专属定制主题，让小橘子时刻陪伴在你身边。来京东搜索 ROG 游戏手机，更有直降500限时福利等你来领。3月18日至5月22日 ，Q 飞车手游工坊将会上新首发的经典 A 车绝影剃刀，强劲性能助力车手再创佳绩。经典宠物彩虹独角兽和白龙马将在3月18日到3月26日返场宠物秘境，届时请车手们进入 Q 飞车手游体验。是的 ，Q 飞车手游菜狗联动火热进行中，菜狗相伴飞向春天，登录即可免费获取晶晶菜狗套装、白菜狗宠物、萌菜出击 B 车等珍稀道具哦。春日盛享福利，40抽得永久 A 车。3月21日活动火热开启，迈凯伦600LT、赛博战士、新武者等永久 A 车全民免费，轻松必得。是的，全国车队公开赛啊，一直以来都是游戏内所有玩家都可以报名参加的全民赛事。无论你身在何地，来自何方，只要打开游戏，踏上赛场，你就能和你的小伙伴们一起与五湖四海的对手们一较高下。那此前呢，已经经过了4天激烈线上赛的角逐，共有8支竞速车队与4支道具车队杀出重围，众多好手已经摩拳擦掌，急速的较量一触即发。本次全国车队公开赛 S5 赛制较上届车队赛相比，竞速 1v1 新引入全局盲选机制，将让队伍在战术与选图上有更多的博弈与思考，比赛的激烈程度也会进一步增加。这一次的赛制将为大家带来哪些不一样的看点呢？让我们通过一段短片了解一下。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QQ 飞车手游赛事君。本次全国车队公开赛相较 S4 时期，赛制发生进一步改变 ，1v1 个人竞速赛。引入全新全局盲选模式，该模式下双方选手可选择的赛道将由赛前两队提交的赛道决定，这一改动将进一步增加车队间的战术思考与博弈。接下来我将为大家介绍本次全国车队公开赛 S5 的具体赛事规则。 QQ 飞车手游全国车队公开赛一直以来都是游戏内所有玩家均可参与的高水平赛事，玩家可在游戏内以车队为单位进行线上报名，在进行为期4天的线上选拔之后，会有8支最强竞速车队、4支最强道具车队，代表着各自车队的荣誉和期望，参与最终的线上决赛。本次线上决赛拥有严格的防作弊系统及设备支持，敬请期待。线上决赛有以下3个比赛阶段：3月23日至24日为竞速小组积分赛阶段，8支入围竞速车队将按照此前线上选拔赛成绩进行分档。第一档。首 Q 区第一名，微型区第一名；第二档，首 Q 区第二名，微型区第二名；第三档，首 Q 区第三名，首 Q 区第四名，微型区第三名，微型区第四名。以上队伍将根据档次随机抽签，分为 A、B 两组，每组各包含4支队伍。每个小组每天将进行3场比赛，各队的3位选手将轮流出场。比赛将采用抢四混战机制。每小局头名冲线选手获得单场积分1分，其余选手不会获得积分。当有选手获得4分时，本场比赛结束。第一至第四名分别获得5、3、2、1点个人积分。车队3名队员在混战轮次获得的个人积分总和，即为当天的车队团队得分。组内将依据团队积分，第一名降序比例进行车队排名。2天比赛结束后，每组得分前2名晋级胜者组，第3名晋级败者组，第4名淘汰。
如同组战队出现积分相同情况，则先比较车队所有选手在比赛中获得第一名的比例，如果仍然相同，则同分队伍各自选派一位选手进行一轮抢四加赛，加赛成绩将决定最终排名。3月25日至26日为淘汰赛阶段，其上半场为道具淘汰赛，下半场为竞速淘汰赛。上半场的道具淘汰赛将采用大局 BO3 小局 BO7 的双败淘汰赛制，四支入围道具车队将按照首 Q 区第一道具车队对战微信区第二道具车队，微信区第一道具车队对战首 Q 区第二道具车队的对阵进行首轮比赛。前两局的选图选车采用全局 BP 的模式，在每场比赛中除官方指定赛道外，每张赛道及每辆赛车仅可被选择一次。例如第一大局已经选择的赛道和赛车，第二大局不能再次选择。当1-1打平后，第三局将重新刷新使用过的赛道和赛车，前两大局使用过的赛道和赛车均可进行重新使用。每张赛道及每辆赛车在单大局内仅可被选择一次。下半场的竞速淘汰赛环节，胜者组的四支队伍首先将依据积分赛的排名进行抽签，决定首轮对阵。每场竞速淘汰赛将以2-2个人竞速抢四、1-1个人竞速抢四、3-3巅峰 KOF 竞速赛依次进行，并以大分 BO3 的形式决定最终胜负。每大局比赛第一张赛道为官方指定赛道，后续由大局内小分或总血量落后方选择。第一局为2-2个人竞速抢四，双方队伍各选择2名选手参与2-2个人竞速赛，单张赛道第一名满分11分，后面每少1秒扣1分，未完成0分。一方选手赛道积分总和较高者小分加1，若出现同分，则优先冲线选手所属队伍获胜。当一方队伍优先获得4分，则在该模式中获胜，大分加1。第二局为1-1个人竞速抢四，双方队伍将另外选择1名选手参与1-1个人竞速赛，进行抢四对决。此前参与过2-2个人竞速赛的选手不可重复参与1-1个人竞速赛。本次1-1个人竞速赛将采用全局盲选模式，双方车队在赛前需各自提交6张赛道构成本场比赛的各自的己方赛道库，其中4星及以上赛道各队需要至少提交2张，除首张赛道为官方指定赛道外，之后为小比分落后方车队从己方赛道库中进行选择。单张赛道第一名冲线者队伍小分加1，当一方队伍优先获得4分，则在该模式中获胜，大分加1。而如果2局过后双方队伍比分为1-1打平，则进行第三大局3-3巅峰 KOF 竞速赛，双方队伍各只派3人按照一定顺序进行 KOF 对决，且出战顺序需在比赛开始前确定，比赛中将不能进行更改与替换。每人只有一次失败机会，小局失败即丢失机会，当单边3人全部丢失机会后，则该队伍宣布失败，比赛结束。最终3月27日将迎来全国车队公开赛总决赛，共3支竞速车队和3支道具车队参加决赛日的比赛，具体规则延续之前淘汰赛的规则，比赛顺序是先进行败者组决赛，随后败者组优胜者和胜者组优胜者将进行最后的比赛。究竟哪支车队能突出重围，获得这车队的最高荣誉，让我们拭目以待吧。那接下来让我们首先有请道具车队亮相。首先有请道具赛微信区积分第二名大佬总队车队，成员分别有君怀、杨博、六玉。接下来有请道具赛首 Q 区积分第二名君子车队，成员分别有队队、布丁、安稳。道具赛微信区积分第一名深海车队，成员分别有狼林、雾散。最后有请道具赛首 Q 区积分第一名星月神话车队，成员分别有信速、战、唐、余生。
三人齐心则无往不胜。究竟哪支队伍能够用精彩的战术与配合协力前行，捧起代表最强车队的冠军奖杯，让我们共同期待。下面让我们有请竞速车队竞速赛微信区积分第四名心动竞技车队，成员分别有垫底猫、小昭、仙草。接下来登场的是竞速赛微信区积分第三名悟道车队，成员分别有张若昀、旧梦、Moverise。竞速赛微信区积分第二名元骏猛兽车队，成员分别有慈雨、珍惜、小唐。竞速赛微信区积分第一名深海车队，成员分别有牛、荷包蛋、马。接下来有请竞速赛首 Q 区积分第四名头威大子车队，成员分别有唐、独孤、象拔蚌。接下来登场的是竞速赛首 Q 区积分第三名青玉车队，成员分别有阿布妮、风、炫炫。竞速赛首 Q 区积分第二名 AY 竞技车队，成员分别有海清、秋秋、连城。最后登场的是竞速赛首 Q 区积分第一名活魂登峰造极车队，成员分别有冷菜菜、小 Z、 阳光哥。风驰电掣以极速前行，究竟哪支队伍能够在极限之上更加极限，加冕最强车队的荣光桂冠，让我们拭目以待。毫秒之间可决胜负归属，乾坤未定，你我只需前行。全部车队已经集结完毕，我们的比赛马上开始。跑图足够稳定。你好，你的外卖。终点才不会超时。有未雨绸缪的意识，才有一马当先的速度。看见没？这才叫守护。油质不再粘高。小亮，我们到车站口了，你在哪儿呢？气氛担当也能成为团队领袖。我们拍完定妆照了，发来看看。啊，这哼，一群小气鬼。小心一点，打雷打雷，有机会飞了。哎，帅，太帅了！嘿嘿，下班喽。不拘泥幕后，是参与者，更是同行者。一个目标，51万个期待。为热爱而生，我们的制高点插入没有任何问题，最后一个弯道可以出现，复仇成功，哇，太强了，还是洛阳快，恭喜李健，恭喜呗，恭喜 VC， 恭喜大佬，你的坚持无可替代。2022 QQ 飞车手游全国车队公开赛